本分局日前深夜执行巡逻勤务，在某间自助洗车场内发现一名无姓男子将车子停在洗车棚却未洗车。警方于盘查过程中，在驾驶座上发现一包疑似毒品的白色晶体。男子见状，即将该包物品弃置地面，并企图灭证。警方最后也在该名男子车内一共查获16包毒品咖啡包，全案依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侦办。